我应付啊！启文，
来了。哎呀哈！我心念佳人，佳人便至，莫非我眼花缭乱？乱柳藏玉面，梦回相忆快频迟。有缘万里思能牵，何幸再相见。难收啊低回，暗处莫偏差音。风轮别意半个二郎踪影的啊，想是少来爱月面池，错认东门时，是他宁不令人羞煞、啊、一上三竿白发已累，赶出回家去吧。唉，我仲估啊天涯无觅处，谁知咫尺现芳踪喎。唉，莫非受足园中便是美人的居处？奇了，昔日美人她华服新妆，何以今日却小还轻袖呢？啊，女子由来善择，一定是昔日桥畔美人，她误会我啊，是到处野草拈花太不断啊，轻狂极啊剑，故托词早已分，有心啊绝啊情念，令我悠长断，到底是有缘花重回见，回望柳边万难错过天赐机缘。系，我仲估啊，天涯无觅处，咫尺现芳踪。受足园中，梗系美人居处啦。我不如坐待其中先得。啊，奇啦！除却房门都无留舍，此家之外都并无家乐，我又何曾认错呢？好，待我攀上竹篱，再三批望自得。有赖儿啊！奇啦，如非主人，绝无这般好礼嘅噃。
今晚秀才此次可是奴家、奇啦，岂有主人问客之理？想是借此为题先行报信，想试一试我是否聪明仁义啊。冇错，此处都正是奴家。咁秀才你系奴家何人啊？小生是奴家姑娘嘅密友啊。你同奴家姑娘几时认识噶？前几日。是否神交啊？并非神交，乃是面会呀、面会？面会于何处啊？相会于花间楼底，落霞醉晚烟。兴不老师，我兴不义，有分无余，阿头来会见。听有泪，我不胜言。秀才，你可曾见过鬼来啊？乔伴姐姐，哎，乔伴姐姐啊！柔情似水，却为何转眼约为烟？巨生反复百思莫解，只观船归然半家境。自上云英都未嫁嘅，边肯望隔官家华房呢？我知你未嫁，我知你未嫁。如果花如有主，自当粉褪香菱；人如嫁后，应该心如止水。何以昔日相见之时，你对我啊，眼角依依难舍，情泪疏疏未断。唐僧啊！还算我今生未解释依依之情，更何曾六个速速之泪呢？何况月前我卧病在家，都未离开过离园半步嘅。好，等我请出老年人，锁你上杭州府，落你一个狮吼狂言之得。唔好啊，姑娘。你真不是苏提官柳人啊？何以一般音容，一般模样呢？做物弄人还可说，花神欺我神堪言。怎比得丝丝垂柳满江南？怎望得点点朱痕留粉啊面？姑娘，我失意于情，梅为柳，草扰芳居，黑莲黑树，小生告辞啊！唔紧要噶。这一个为情颠倒疯狂下，却是风度翩翩，美丽少年。客掩垂柳不解动人愁，妾鸳鸯思不弃银回枝。你欢我何事啊？姑娘，你欢我何事呢？系，
我呢识才听见秀才你说出一番说话，固然同情心起，不够无失之罪，任群君去咯。但是过后思量，你这个孙秀才就分明有意栽花，托辞借柳，偏做出一派胡言，故而心心不忿咯。小生何曾偏做胡言啊？我嚟问你啦，你见我超容喺入园之后，还是入园之前？入园之后。啊、你入园之前都未见过我超容，又点知我貌似苏堤红粉呢？哈哈，你偷入我哋秀竹园中，非徒先玉都定上偷香，你万幸万幸啊！我爹爹爹嚟锁你。哎呀，你千祈唔好锁我啊！玉扣子格啊，梨花。我想偷一枝花，我不是偷人，欲偷自格啊！梨花追忆提边柳，容我一诉往事。凄酸西湖尽处有残照，曾见画舫一家人，却被岁月扬。拨柳看枯翠，谁知芙蓉浮水殿，灵犀一马颠两空泉。我百拜问仙踪，仙子尚未开言，竟已桃花衰泪浅。愧无可以慰劳情，只如一个新孙女，恨不相逢你家前。一别苦相忆，谁执抱枕难眠，昨夜轻叹未眠。惜见竹啊，来回触动我伤如渴，摘一朵为梦下倒那天，不是书生跳粉墙，却是菜花跌落难听。原来为菜花落萬香煙啊！秀才，你等我一陣啊！我為雙春進入偏煙病，他為受根你既有爱花之心，淑女又明无赠花之意，不如请做园中代超容接花相赠啊。咁多谢姑娘啊。姑娘，方才叩谢浓情，不问涉花是谁，实意敏感五中，何恨服蒙不弃，许以接花相赠。问何入到园中，只见姑娘你含贫浅笑，弄大低话，我又唔见你拈起花锄利剪嘅。秀才，你既见有草回首而收，有花迎人而笑，是花心之物许矣。谁叫秀才你入得园内如木鸡之外，如草针入定啫？
是花有朕客之心，客无栽花之意，咁相复何言得噶？哦，原来姑娘你许我亲自摘花系嘛？嗯，好好好，待我选择一朵心头所爱之得。好啊。哎呀，不当蠢嘅。差远了。